我们发现了一个户外露营的宝藏之地，找一个阳光灿烂的日子，带上一颗爱玩的心，与最真实的大自然相遇，搭起帐篷，谈天说地。远处的青山环抱着湖泊，这一刻让人心生喜悦。喜欢被微风吹起的衣角，去追赶西下的夕阳，还可以享受到独有的快乐时光，就是抱着猫咪一起晒太阳。我们提前准备的移动电源、百客笼，也让这美好的时光更加从容惬意。无人机充电、烹饪食物、照明娱乐都很便捷。夕阳西下，升起一堆篝火，我们又惊叹着许久不见的万里星空。点亮的星星灯又为这夜色增添了些许朦胧。大家一起围坐着篝火，唱歌跳舞，一边看着露天电影，一边聊聊人生，欢声笑语。捧着的茶，拂过的风，水里的月，身边的你，此刻的所有都会成为往后余生我们最难忘的回忆。我是爱旅行的小四。